大家好，我是张大哥。今天的科目是要来介绍一部比较特殊的 W126的420的引擎式的介绍。我们看到这是 W126的420 SEL。好，今天的科目是介绍这颗庞然大物 V8 的 M117 引擎的介绍。它这颗引擎跟560 SEL 或是双门的 SEC 是同样 M117 的引擎，一样是 V8 的喷油盘。我们看到这个喷油盘非常壮观哈。那张大哥就来开始逐步介绍这部车的引擎室的零件，让大家对V8 的引擎有初步的了解。好，我从画面的左边开始介绍好了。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是定速马达啊，定速马达，再来这个是它左边的4缸。那再来，这个是它的分电盘，那高压线在这里，高压线到这里来，那另外4条高压线到这里来，再来，这个是它的怠速马达，它比较细长，如果跟我们 M103 6缸的怠速马达看起来长得不太一样，然后接管的位置也不太一样，有呈现出大概是 L 型这样子。好，那再来它的喷油嘴，第1缸、第2缸、第3缸、第4缸，1、2、3、4缸喷油嘴。那第5缸呢，在这个地方，第5、6、7、8，这是喷油嘴。那再来，这个是它的方向机的帮浦，那它的皮带是2组的细皮带，跟我们300S 也有是宽版的1条皮带不太相同。这个是水帮浦的温度计在这里。那再来，水龟当然是在这里面了那再来，我们来看。这是个曲轴透气管这是曲轴透气管，这是曲轴透气管。那再来高压线圈在这里这是高压线圈。这里是它的涡斗杆、点火放大器。那这个是冷气的干燥瓶过滤瓶。那再来。这个看起来应该，如果不是这个电磁阀，如果不是活性炭罐的电磁阀，就是因为欧规有 S 跟 E 的变档模式，所以说有可能这2个其中的一个。那这个肯定就是活性炭罐的单向阀、真空阀。那这个是9pin的检测孔，这个上面写很清楚 ABS， 这大家都清楚。再来看这是总泵的那个有压的感测器。那这个就是大家很容易搞不清楚的，这个其实就是所谓的辛烷值调整器。如果在 S 的位置，一般来讲它是说厂方设定是比较高辛烷值的，可能在95那 N 的话是在92左右。如果按照厂方的设定，大概是这样子。这个部分的话，都是因为这边都是单向阀这个部分主要就是作为我们的
空调的方向控制，因为它是用真空管的方式，不是电磁阀的方式。这几个接头主要是做这个功能，所以最好是因为年纪久了，橡皮管都会松脱。等一下建议就是最好用束带先把它绑紧，好，确定我们的那个方向控制，送风方向控制都能够很正确。那这个呢，就是 OVP 高压调整器，高压保护器。它一般来讲，它会跟我们的怠速马达是有关的。如果怠速马达保险丝断的话，怠速马达就不工作了啊，这怠速马达就不工作了。那这个呢是AC 空调的铝类啊 ，AC 空调铝类。这个是汽油泵的铝类，这个是 ABS 的电脑。我们常常碰到说，为什么冷气机我的压缩机啊，压缩机在这下面啊，这个压缩机为什么常常有时候会跳掉，然后引擎重开就好了？就是这个铝类保护器跳掉了 ，AC 保护器跳掉了。因为这是另外一个层次的问题，所以说不是我们今天讨论的范围。重点来了，这颗是冷车喷油嘴，15度以下才会工作，台湾几乎的温度几乎它都不工作的。那我们来看它的重点这个就是喷油盘。这个喷油盘的话，它是直接送到喷油盘出口，直接到喷油嘴，直接到喷油嘴，它是没有开关的。它的油量开关其实是在这里面在中心轴里面。那大概来看看还有没有什么好介绍的这个就是它传动的部分。它的 W126 的电脑呢引擎电脑其实是在副驾驶座右手边膝盖旁边的侧板里面所以我们这里看不到它的电脑。这个油压调整器跟300S 也有长得一模一样，插压拔也长得一模一样。再来，这个就是空气流量感知器它是维持怠速的稳定，它跟加油不顺、有力没力是没有关系的，它主要是来监控怠速马达的动作。如果说空气流量感知器的动作跟磨损以后跟怠速马达不一致的时候，怠速马达会跳掉。所以说它主要是在维持怠速的稳定。因为这部 M117 的引擎一样是怠速是自动控制的那其他的我们看这个引擎很壮观火星塞在这个位置，它是8支火星塞这发电机，这是发电机，然后这是油尺，机油油尺这个是副水箱。副水箱的话，我们缺水直接从这上面加进去就对了就因为它没有盖子，有些日本车这边是有盖子，但是比较先进的都是用副水箱的方式。这个是电池，这是雨刷水箱雨刷水位器。我看看还有什么好介绍的我们来看看它火星塞的编号。注意，欧规的车子，不管 W126、124，这个地方都有火星塞的编号。火星塞编号是 W7DC。我发现很多车主都用错了，编号是 WR7DC。有电阻 5K 的话，这是不对的。因为我们的高压线本身都已经有电阻了，所以
你再加电阻的话，就会让火花减弱，这是不好的。那我看看，OK， 它这部车子，照我的估计，它是没有 O2 的啊。那我在这个位置也没看到有16 pin 的检测孔啊。那看到了，这里是它的热水阀，这是它热水阀。那再来的话，我看看有什么好介绍的。好吧，今天的介绍到此结束。希望各位对好奇的 M117 V8 的引擎有初步的了解。好，拜拜喽。